Hello， 大家好，欢迎回来。上一期呢，我们看了一期很无聊的视频啊。那么这一期呢，我们来聊点不无聊的。首先，大家可以看这一期视频的封面啊。那么，就觉得应该怎么样？没有很无聊吧？那么看照片你就知道卡尔森又赢了啊。那么这一次呢，是在5月31号啊结束的 FTX 杯上。那么在最后的决赛当中呢，世界冠军卡尔森是击败了美国的棋手威斯利索，最后获得了这个最后比赛的冠军啊。那么首先呢，当然过程非常非常激烈了，我们现在先一起来看一看这次比赛的一些高光时刻。那么首先我们一起来看这样的一个局面。那么这个局面呢，就是两个人下到决赛当中的其中的一盘对局。那么白棋呢是卡尔森，然后黑棋呢是苏伟丽。那么苏伟丽在这个局面当中走了一步兵到 C5， 非常厉害的一步招法啊，挑起战火的一步棋。那么 C6 兵呢是一个弱兵，半开放线上的一个落后兵，所以呢黑棋想要解决这个兵。但是现在白棋在这个局面当中有四个棋子都在控制 C5， 而黑棋只有一匹第七马在支持 C5， 但是威斯利搜的答案是还是走 C5， 因为在这个局面当中他有一个隐藏战术啊。那么什么样的隐藏战术，我们的世界冠军卡尔森会不会跌到这个陷阱里面呢？我们继续来看。那么在 C5 走完之后啊，卡尔森在这的时候走了马吃 C5， 那么黑棋呢马吃 C5， 白棋后吃 C5， 然后你可能会感觉白棋这不是白多一兵吗？但是啊，那我们刚刚是学棋的时候就都知道一定要注意底线。如果你的底线没有开一个窗户的话，比如说没有走 H3 或者 G3 的话，那么你要时刻注意你的底线。在这个局面当中世界冠军也没能免俗啊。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黑棋走了车 C6， 怎么样，直接就把这个卡尔森的直线给吊死了，那么底线又失守了。如果后吃 C6， 后吃 C6， 车吃 C6 的话，那么车 A1 就杀亡了，直接僵死了啊。那么如果在这个局面当中你要是不吃 C6， 后也走不开，因为对方吃你 C1， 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对局当中走了车 BC1， 但是就丢后了啊，吃掉之后黑棋呢开了个窗户，前车之鉴啊。那么白棋没开窗户，底线出了问题，所以黑棋开了窗户，一会儿就赢了。所以这是我们的一个开胃小菜。那么卡尔森世界冠军啊也会出现这种低级失误，当然这是一盘15分钟加10秒的一个快棋了啊，网络快棋赛。那我还有一个非常好玩的这个视频啊，然后要分享给大家，大家可以看一看当时这个比赛当中出现的情况。那我在这个比赛当中一直是在看直播啊，那么出现这个情况也是这个挺惊讶的，大家一起来看一下。好，这个就是当时的这个视频。大家注意卡尔森的表情啊，这个时候后刚吃 C5 他还没发现，突然他发现了什么。气坏了，我的天哪，对吧？所以这是一个现场大家可以看到啊，这是通过这个摄像头可以看到这个卡尔森啊有点这个表情管理失控啊。那么确实这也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这个低级的一个失误了啊。那么当然了，我们看完这盘棋你可能觉得卡尔森是不是在 C5 之后也已经输了，其实并不是这样子的啊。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比如说在这个局面当中黑棋走 C5 的时候，我们回来一起看一下，黑棋在这个局面当中走 C5 的时候，其实白棋还是有的救的。那么马 C5 其实是一步好棋，不走马 C5 的话，下步对方兵冲到 C4， 那么就完蛋了。那如果你要 BC 的话，对方车 B3 了啊， BC 吃掉，然后对方车 B3， 你在 C6 的话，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对方把后走到 B5 去， CD 吃掉，然后在这个局面对方再走车 D8 挡住你的这个兵，后 C8 的话在后地后 C8 的话是不是后D7不能走，后D7的话我刚想说啊，因为吃车 C8 底线又出问题了。但是在这的时候可以走后到 B8 吧，白棋虽然这个兵在D7感觉还能扑腾扑腾，但是可以走马 C5 还没有那么容易啊。在这的时候还可以走马 C5， 对，这个D7兵还是挺厉害的。所以在这个局面当中我们会看啊，卡尔森也许可以考虑走 BC 直接吃掉，然后在车 B3 之后那么可以走 C6 啊，是一个击双。那么刚才我们看的是黑棋后 B5 攻击第三马，实际上后 B5 不好，因为你也吃不到第三马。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最简单的话应该是后 B6 吧，那么守住第八格，在 CD 之后那我们再走这个车到D8。那么黑棋在这个局面当中守住D7，只要能够守住对方的兵，然后开一个窗户，那么
黑棋能够扛住这一波，然后多子的这个优势就能体现出来了啊。所以白棋在这个局面当中弃半子也是不行的。最好的招法是什么呢？那么在马 C5 马 C5 走完之后，卡尔森走了后吃 C5 吃 C6 直接就输了，但是在这个局面当中他可以走车到 C3， 利用对方的底线，然后可以把这匹马再赢回来。那么这个下法呢，应该说是白棋唯一一个可以不落下风的一个走法啊。那么如果你车 B4 的话，那么车 C5 就会把子吃回来了。那如果在这的时候你要是马 D7 呢，我们就可以车到 C7 进攻 B7， 然后威胁第七马，又可以把这个第七马吃回来。所以这个局面的话应该还是一个大致军事的一个局面啊。所以在这的时候卡尔森应该走车 C3 还能守住局面，但是在后 C5 之后车 C6 就直接输掉了啊。那么这也是我们的一个开胃的小菜了啊。那么接下来啊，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卡尔森呢是怎么样力挽狂澜啊，那么最后获得胜利的。那么整个的这个决赛啊，下了很多盘棋啊，一共下了八盘的十五加十，并且呢还下了两盘的这个五分钟加三秒啊。那我想跟大家看的是这个其中的一盘对局，这盘对局呢是卡尔森直白最后战胜了威斯利索啊，我觉得是非常能够体现世界冠军的这个棋力的，高超的棋力的啊。而且呢这盘棋也是我认为整个这个决赛当中最精彩的一盘棋啊。那么实际上这次比赛之前啊，那么大家都更看好威斯利索，因为这个网络的巡回赛啊已经进行了很多站了。那么在之前的这个几届比赛当中啊，有两届那么卡尔森和威斯利索两个人也都是杀到决赛，然后最后两次都是威斯利索双杀世界冠军啊。那么这是第三次两个人在决赛当中相见，那么如果卡尔森再输给这个威斯利索的话，这个面子上有点挂不住了啊。那么世界棋王被人家三杀有点挂不住了，所以可以看到这个卡尔森是非常非常想要赢的，而且这次比赛赢完之后也是特别兴奋的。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盘棋啊，是他最精彩的一盘对局。在这次决赛当中，白棋呢卡尔森走了第四马 F6 C4 E6 马 F3 D5 马 C3， 对局当中走了 C5 啊。那么这个呢黑棋呢也是一个普招，白棋呢走了兵到 E3， C 吃 D5 的话是走的比较多的，但是 E3 的话也是相当可以的一步招法，没有任何问题。黑棋呢走了 DC， 准备转换成这个后翼弃兵吃弃兵的招法，就是 Queen's Gambit Accepted 的一个变化。那么黑棋走了 A6， 白棋呢短一位，黑棋 B5， 然后白棋呢退象到 E2， 黑棋象到 B7， 白棋呢在这儿直接 DC 吃掉了。那么象吃 C5， 后吃 D8， 王吃 D8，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双方呢就直接把后进行了交换，进入到残局了。那么卡尔森最强大的一点，当然世界冠军啊什么都强，最强大的一点就是他的这个残局的能力。那么这盘棋我相信他这个给大家又展示出了这个世界冠军级别的这个残局啊，特别厉害这盘棋下的啊。那么白棋呢在这个局面当中走了马到第二好棋啊，那么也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思路了，退马准备把马放到后翼去啊，然后这个威胁黑棋的后翼。所以呢马到第二，对局当中王到一七，把自己的王走开，马 B3， 然后在这个局面当中呢威斯利索走的是马到第七啊，那么放弃自己的黑鸽象，然后快速出子。如果马吃 C5 的话，马吃 C5， 虽然白棋有双象，但是黑棋的子力都已经展开了，所以白棋在这个局面当中也占不到太大的优势。那么对局当中呢卡尔森先走了车到第一，让自己的车呢这个占领开放线。那么白棋呢车第一之后，黑棋呢退了一步象不给换了。那么白棋在这的时候啊，马上利用对方的象要给对方的后翼制造威胁，所以 A4 破坏对方的兵形。那么黑棋在这个局面当中走了兵到 B4， 因为如果要是 BA 吃掉的话，那么在这个马 A4 走完之后又是先手，而且 A6 兵啊又会成为白棋新的进攻目标，包括我们随时可以象到 D2 象到 B4 去将军。所以在对局当中呢走了 B4 啊，那么在这的时候黑棋想要进攻白棋的马，那么白棋呢在这个局面当中 A5 好棋啊，那么这个利用打一个时间差赢得一步先手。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黑棋进攻白棋的马，白棋也进攻黑棋的象，对局当中象到 A7 退了一步，马到 A4， 那这样的话在 A5 走完之后 A4 格就是我们的了，而且呢孤立了对方的这个 B4 兵啊，孤立对方的 B4 兵，准备象到 D2 随时去进攻对方的 B4。 那么对局当中呢象到 D5， 然后要来打这个 B3 马，那么对局当中马到 D4， 然后车 FB8 啊。那么这步棋呢乍看上去确实是啊有一点点奇怪，那么因为车 FB8 之后呢把自己的 A8 车给堵在角落里面了啊，确实也是很奇怪的一步招法。但是它也有一个考虑，就是如果你要是走 A 车的话，那你的 A6 兵啊
就要被吃掉了。所以在这个局面当中，他撤 F 比8，那么白棋现在是不能吃 A6 的，因为吃完 A6 的话，对方可以走象到第四。所以呢，撤 F 比8啊，那么守住自己的兵。对局当中象到第二，白棋呢象第二之后，黑棋马 C5 来对子吃吃，然后撤到 C1 啊，那么对局当中象到第四，一吃第四。那么黑棋现在给白棋成功的制造了一个中心孤兵，但是呢，白棋在这个局面当中有双象，而且异地吃完之后准备象 F4 随时打出去，非常的厉害。那现在准备撤 C7 将军了，所以黑棋走了王到第七，守住 C7 格。白棋呢当然象 F4， 黑棋撤 B7 啊。然后在这个局面当中啊，白棋肯定是更好一些的，因为在这的时候呢，我们的象我们的 A5 兵固定住了对方的 A6 兵，而且我们的象呢随时瞄准对方的这个 A6 啊，而且我们双象在这儿很舒服。那但是怎么样才能够扩大自己的这个优势啊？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卡尔森上演了这个教科书一样的走法，他先走了 H4， 继续冲自己的边兵啊。那么这个因为在这个局面当中，我们会看到白棋好像所有子力都在瞄准着对方的这个后裔，但是黑棋呢也都在防守自己的后裔。所以呢，在国际象棋当中有个非常著名的两个弱点的原则，就是对方如果只有一个弱点的话，你是很难赢的。所以往往呢，我们要给对方创造第二个弱点，这样的话，那么他会顾此失彼，没办法同时防守自己的两个弱点。所以在这的时候呢，白棋走 H4， 想要通过 H5， 将来呢甚至走 H6， 然后把兵冲高，给对方王毅呢也制造弱点，而且H4 之后，那相信卡尔森也是吸取了之前的经验和教训啊，给自己开一个窗户，让自己的王呢不会被底线闷杀啊。所以 H4 对局当中象 B3 啊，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呢，威斯利·索也许是想做一个乾坤大挪移，把自己的象走到 B5 去，守住自己的 A6， 然后换掉这个白格象，所以呢他绕了一圈，但是这样的话太慢了啊。那我们继续来看对局，象到 B3， 车到 D3 抓象，象到 A4 啊，然后准备象到 B5， 然后去换掉白格象，因为白棋毕竟是有双象嘛，所以在这个局面当中呢，他想换掉这个白棋的双象，然后形成一个马对象的局面啊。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啊，卡尔森接下来这几步招法走的是非常的厉害，我觉得甚至比电脑的走法还要强啊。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呢，电脑啊这个的建议啊，我在看这个直播的时候啊，那么电脑当时的建议是走象到 F3， 直接斜线打一串，然后在马D5之后，那么白棋的思路呢就是直接放弃自己的白格象，然后呢虽然形成了一个异色格象的局面啊，在 G6 之后呢，我们可以考虑然后再走这个车 C5，然后比如说对方象 C6， 然后我们可能在这个局面当中再走象到 E5 啊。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局面当中，虽然是异色格象，但是白棋的局面非常舒服啊，准备随时 H5 啊，撤 F3 呀，很厉害。但是 Carson 在这的时候啊，走得更加精确啊，他没有直接象 F3， 他先走了象 E5，准备撤到 G3 抓 G7 兵，抓哎怎么我跑掉了，抓 G7 兵，然后打 F6 马。那么对局当中象 B5 之后，他再走象 F3 啊，那么打住对方的这条斜线，如果你要是吃我的 D3 的话，我就吃你 B7 了，而且下一步要准备车到 C7， 所以呢在对局当中只能马 D5， 然后象吃兵吃车到 G3， 正好抓 G7， 对方只能在这个局面当中走兵到 G6， 那么白棋等于说赚了一步棋了啊。那么再走车到 C5， 对方又只能向 C6， 那么就跟我们刚才所看的电脑的这个走法呀形成了一模一样的局面。那么唯一的是这个卡尔森呢，这个偷了一步棋，偷了额外的一步先手啊，所以在这个局面当中，卡尔森甚至比电脑啊还这个走的招法还好，因为他获得了额外的一步先手棋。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他撤 F3 来抓对方的这个 F5 兵，并且随时准备撤 F6 进去。虽然是一个异色格象的局面，但是呢，白棋有双车，黑棋有双车了，当然啊，那么有双车在棋盘上，那么这个局面呢？黑棋呢还不能够说就完全稳的能守和，现在我们就要撤 F6 进去，所以呢黑棋没办法，只能走 F5， 然后白棋在这的时候走 H5， 那么弃掉自己的兵，破坏对方的兵形啊。那么你看前面 H4 都连起来了，有用了。那么对局当中撤 B5 啊，那么在这的时候白棋走了撤 C1， 这步棋呢是非常好的一步招法，弃掉自己的这个A5 兵啊。那么让我惊讶的是这盘棋我在看直播啊，我当时也想的是撤 C5 到撤 C1， 但如果我要是下这个局面，我可能会思考个一到两分钟然后走出这步招法啊，因为我可能这个要 double check 一下，要再去想一想，因为毕竟弃一兵嘛。但是
卡尔森在这个局面当中啊，对方一走车 B5， 他马上就跟这个提前算好了一样，直接车C1回去了啊。我相信他应该短短的几秒钟也并不能够就算清楚所有的变化啊，但是他肯定是这种世界冠军的本能和直觉啊，那么他就觉得弃掉这个兵肯定是有棋的啊，所以太厉害了啊，那么就是这种对棋的敏锐程度太厉害了。那么车C1之后呢，黑棋也没敢吃，而走了车E8。如果要是吃掉，那么这个 A5 车就远离战场了，而且白棋你看他之前一直在这个后翼给对方压力，突然一转念一转调转圈头可以打王翼了，在这个 HG 之后车 H3 马上要车 H7 钻进去了，那么现在的话黑棋这个局面就已经非常非常难下了，因为这个车 H7 啊要给他来一个这个什么右勾拳啊，要车 H7 将军，你的王翼离开象的话，那我们车到 C6 又可以吃你的象，那如果你的象要跑开的话，我不知道，比如说跑到 A4 吧，举个例子，那我们在这的时候车 H7 也可以，或者车 C7 直接将死了吧，快，对吧，车 C7 王到 E8 车 H8 直接杀王了，那如果你要是在这个局面当中要是走王到 E6 车 HH7 准备车 E7 杀王，那如果你要是车 E8 然后再守住，我们还可以比如说车 CF7 下步车 F6 又绝杀了，所以在这个局面当中，那么异色格象这个攻王还是很厉害的啊，因为我们的黑格象进攻黑格，黑棋的白格象是没办法防守的，所以呢在这个局面当中啊，这个车 H3 之后黑棋再走车 E8 也不行，因为将军车 E7 换掉你就丢象了啊，那么哎，你再将军，但是我已经提前开了一个窗户了，王 H2 走完之后，那么白棋在这个局面当中赢棋已经没有难度了，所以在这个局面当中啊，那么卡尔森可能是已经算好了，或者是他们本能的就觉得这个兵可以弃掉啊，车到C1 啊，非常厉害的一步招法。那么对局当中呢，黑棋提前走了车到 E8， 然后白棋 HG 车 H3 让自己的车走出来，车到 E6 啊，那么威斯利宋呢还是防守的很顽强，车到 E6， 然后这个车呢开始挑扁担，把自己的后翼的象和这个王翼的 G6 兵全都守住啊，那么车 H7 王到 D8。 那么在这的时候啊，我也一直在看这个局面，然后跟着卡尔森一直在思考这个局面，那我当时看到这个局面的时候，我知道虽然白棋肯定是有赢棋的，但是呢我在临场的时候啊，可能还需要很多时间去思考是怎么样赢啊。当时我在看这个局面的时候呢，我想的是直接进攻车 A7 直接进去啊，那么比如说车 A7， 但是在这的时候对方呢可能会走象 B7 守住，而且我们要注意啊，你的车有可能出不来了，然后我想的是比如说车到 C7 去直接打这儿，但是对方有可能车 E5， 对吧，你第一的话王 C7 直接赢棋变输棋了，车出不来了，所以在这个局面当中呢，车 E5 之后呢，也许你只能够吃掉 B 棋，但是换掉之后，那么就会形成一个车兵残局的局面，那么这个局面的话大概率是一个和棋的，那么黑棋就可以守住了啊，所以在这的时候，有的时候残局当中啊，这个我们要下的更耐心一点，直接进攻对方的 A6 兵反而在这不是好事啊。那么卡尔森在这个局面当中走出了一步非常厉害的招法啊，这步棋一走的话，那么我当时一看，哇塞，太厉害了，然后接下来紧接着连续几步啊，那么都是非常非常准的招法。那么在这的时候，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对局当中走了什么，白棋走了 B3， 好棋。那么你可能会觉得 AB3 是什么意思呀，怎么把兵冲到跟对方象同颜色格，这样的话对方的象以后不会攻击你吗，哎，继续来看啊。那么首先这步棋是什么意思呢，堵住对方的兵，那么如果你要是不走 B3 的话，以后对方走 B3 车 B4 车 A4 他的车可能还走出来，所以我们先冲兵，然后在这个局面当中限制住对方的子力，而且黑棋在这个局面当中已经没有好棋可以走了，黑棋对局当中走了兵到 G5， 他已经没棋可以走了啊，随便冲了步兵，那么象 C7 再将对局当中王 E8 然后象 B6， 哇，突然发现这个 B3 走得太妙了，那么 B3 D4 A5 B6 兵四个棋子等于说把黑棋的车呀关到监狱里面了，那么这个车呢就出不来了，你会看到这个车怎么都出不来了，对吧，如果你的兵在 B2 的话，对方的兵在 B3， 他还可以车 B4 车 A4 把车调出来，但是现在这个车已经出不来了，所以在这个局面当中，那么白棋就成功的把黑棋的子力给调住了，黑棋现在在这动不了了已经啊。那么对局当中走了一步 F4， 白棋呢车到 G7 抓死了这个 G7 兵，那么在这儿威斯利搜就认输了，因为 G5 兵抓不住了，G5 兵保不住了，那你的 B5 车不能动， E6 车一动的话，比如说你要下去 C6 象要丢掉，那么如果你的 C6 象一动走到 D7 的话，那我们就吃 G5， 而且随时我们的车呢还可以走到 C7 去，那肯定就要赢棋了，所以在这的时候威斯利搜呢见大势已去就认输了啊。所以这是我觉得一盘非常非常精彩的一盘这个没有后的对局啊。那么
卡尔森呢作为世界冠军再一次展示出了自己强大的残局的能力啊，那么非常的强大啊，那么这个只能说是太强大了，这个残局下的啊，非常的厉害。那么就这样，卡尔森的终于在第三次的决赛较量当中击败了苏伟利啊，那么获得了这个总奖金$220,000当中的$60,000啊。那么值得一提的呢，是这一次这个比赛啊，这个赞助商啊，那么 FTX 公司啊，那么是总部在香港的一家公司，还赞助了这个$2.1的比特币啊，非常的搞笑啊。我当时最开始的时候一看，哇塞，$2.1这啥钱啊，然后一看哦，原来是比特币。然后我也是做了一些研究啊，比特币最近这个行情还是这个价格很贵的。那么哦，不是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啊，比特币我还做了一个研究，现在一比特币啊，这个是几天前的这个数据了啊，大概是5月31号的数据。那么一比特币5月30号的数据啊，一比特币等于23万人民币，太恐怖了啊，等于太一比特币等于23万的人民币啊。然后当然了，现在比特币行情是这么厉害，但是以前没有这么厉害的啊。那么比如说这个、哦、我现在还做了一个，我还看一下，我说比特币在哪儿才能买得到，然后我找到了他们的官网，比特币的官网，然后看了一下，如果你肯花2300人民币的话，你可以买1分钱的比特币，约等于0.01的一个比特币啊。那么这个1分钱等于2300人民币，我相信，哇塞，这个比特币也太贵了啊，这个虚拟货币啊。然后最搞笑的呢，是我看到了一个应该是18年的一个新闻啊，非常搞笑，2018年的一个新闻，这个新闻报道说8年前美国佛罗里达的一个程序员啊，用10000枚比特币然后买了2个披萨，你想想，现在一个比特币就相当于23万人民币，他用了10000个比特币，然后去买了2个披萨，哇塞，这是可能是人类历史上最贵的2个披萨了。但是后面来结论了，他说他不后悔，好吧，他说他不后悔啊，他买了2个世界上最贵的披萨，但是他不后悔，对吧？这个有钱难买，人家愿意啊，他不后悔啊。好，这就是这个关于这个比特币比较好玩的这个情况啊。哦，那最后啊，还有一个视频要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卡尔森最后战胜了威斯利·索之后，然后他的这个表情跟刚才他 blunder 的时候啊，跟他这个之前那盘对局丢后的时候表情呢，判若两人，大家来看一下啊，我还是有个视频给大家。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视频。这是最后的一个局面。Magnus fights back. Wow, look at that reaction from Magnus Carlsen. It is a comeback from the world champion. Yeah, 对吧 ？What a relief！ 哦，终于赢回来了，对吧？在我小的时候下棋的时候啊，我们那一代棋手吧，基本上就是教练都会有一个要求，就是你要做到这个面无表情，胜不骄败不馁啊。但是现代的棋手们可能就是个性比较强一些啊，而且又是这种网络的比赛啊，那么娱乐性也是非常关键的啊。所以哇，卡尔森的这个表情也可以，当然可以看出他是非常非常激动和开心的了啊。那么威斯利·索最近这个棋力也是大增啊，那么相信很多人认为他现在已经具备了，也是具备了挑战世界冠军的实力啊。你怎么觉得呢？欢迎弹幕走一波啊。那么最后呢，我想跟大家说的是，我的另外一门课程小怪兽开局啊，已经上线微信平台和 Teach 我平台了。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如果你走黑棋，不知道如何应对白棋的后兵开局的话，那么这个开局呢是非常好的一个开局思路啊。那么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试看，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啊。好了，那么这期视频就这样，感谢大家收看，咱们下一期再见，拜拜。